艳丑事儿跟三年，闻劈腿谣言后好尴尬。与沈星被前男友抓包的惊魂未定相比，说到姚元浩，小编首先想到的就是他的劈腿功力。自从和隋唐的八年恋情因王心凌插足破裂以后，姚元浩已经被这个阴影笼罩了一年多。但事情还没完哦，近日姚元浩再出新剧，与他搭戏的女主角魏曼在剧中演一位芭蕾舞者。到跳舞这个话题，尴尬的事情就发生了。因为之前其实有接触一些舞蹈，像是肚皮舞啊，可是就还没有接触过芭蕾舞。我自己有接触过芭蕾舞，我可以跟你讲，它的难度非常的高。所以你可以劈腿了，就是整个这样子。我学到什么程度？我劈腿可能离地还有100公分。小编点评：魏曼，你确定你不是故意的？